嗨，大家好，今天你骑车了吗？对很多人来说，西甲的保养非常的容易，那碟刹车听起来好像就是很麻烦，不知道该怎么调整。那今天照着我们的步骤走，你也可以是专家。相信现在骑碟刹公路车的朋友最常遇到的异音就是碟盘来产生的。那碟盘产生的异音最主要在于碟盘与刹车的来令片间距非常的近，大概就是1mm多，所以很容易磨到碟盘，造成异音产生。那我们今天就教你3个步骤来排除这些异音。好，那我们第一个方式只需要一只4号内六角就可以完成。OK， 那我们现在先将卡钳的上下螺丝先松开，松至卡钳可以整个左右晃动就可以了。然后再将刹把按紧，按紧后再将螺丝锁固回去。OK， 那这时候我们转动前轮，检查是否还有异音。好，第二个方式，我们需要准备5号内六角、4号内六角跟一张神奇的名片。OK， 那一样的方式，我们先将卡钳转松。OK， 一样转至可以左右晃动。这时候我们要将前轮拆下。那今天使用的贯通轴是用5号内六角，有可能你是用6号的，所以你可能要自己检查一下到底是用哪一种规格。好，我们将前轮卸下。好，这时候你需要一张名片。夹在碟盘的中间 ，OK， 然后压一下，压完后，再将名片放入卡钳内。好，这时候先将前轮锁回。步骤会比较多，但效果非常的好。然后再将卡钳锁紧，一样要按压刹把，再将卡钳锁紧。锁紧后，你再将前轮卸下。将名片取出，再将前轮放回。好，将前轮锁紧，转动前轮，确认是否完整。OK。如果上面2个方式你还是会有异音的产生，还是会磨到碟片的话，那第3个方式的话，我们就可以使用一支4号的内六角，慢慢调整，需要一点时间，但绝对可以让你异音可以排除。那一样方式，我们先将上下2个卡钳固定螺丝稍微转松就好。
然后我们必须得看碟片与来令片的间隙，做细微的调整。调整后，我们可以上下螺丝先稍微固定，转动轮子，确认是否还有异音。那如果你有发现异音是碟片磨到右边或是左边的来令片的时候，我们可以再松开螺丝，再做一次微调。一直到碟片不会产生异音为止。希望今天这3个方式可以帮助到大家。那如果还有其他的问题，也欢迎大家在我们的 YouTube 下面做留言。那如果喜欢我们的频道，也欢迎帮我们订阅跟分享。那我们下次见哦。